愿每一句喜欢你都能等来。我也是。我们来进入到本期的过检时间，我是你的理想型吗？哇，你今天这整的，怎么说？还挺好看的。他俩今天的相处很好，他俩在一起也挺好玩的。我觉得我们之间有些相似的地方，就是你能感受到帆帆身上的那些点。对，你可以把这话理解成他希望你也不要那么犹豫，是吗？我觉得老张一旦迈出那一步，就是感觉是个很好的男朋友。你没有得到回应，你会不会继续？会想要有一个问，我需要有一个这个问与答的这个过程。哦，所以啊。学一下哥哥姐姐们的这些经验。OK， 该勇敢的时候，有的时候要勇敢一些。对，那要是您呢？马上站起来，哎，那个样子，你这还能有兄弟吗？来，你做一件事情总是希望是有回应的。正常一段感情四天就要有回应吗？我突然好难，我都不敢回答。确实沟通出问题了，他俩。我觉得这个跟女孩有很大的关系。你有的时候你的盲目的努力会让别人觉得，就会难为别人，你又委屈自己。其实不是所有的付出都马上就有回应吗？是吧？他有什么不能面对的？到底怎么了？